这场演讲的讲者是来自高雄的 Marlo， 想问一下在场有没有一些高雄的朋友？有吗？举手一下，举手一下，高雄人。哎，比我想象中还要多哎。可以，很好很好。我看到高雄人就是非常非常的自豪、骄傲，高雄的骄傲。好，好，那 Marlo 今天要讲的讲题是我自己是觉得还蛮有趣的。那这是一个拍车，他的主题叫拍车达人。那他要讲的算是一个在车子上面的一个关于 AI 的一个装置这样。然后那我就交给，因为我也不是很了解，所以就交给他来介绍吧。好，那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 Marlo。喂喂，大家好，我是 Marlo。那平常的话都是出没在高雄拍人的社群。那今年的话，我分享的题目的话是拍车达人。那顾名思义的话，就是说，我们用拍人来截取车上的资料，然后传到后台。那分析的部分的话，就不在今天的范围里面。那今天头一次在阿联，其实这么大场有点紧张，想说可能去年我讲工控的，那我会带 PLC 跟电表来，那想说今年讲车子可能会摆一台车子出来，所以想说今年就给我比较大场一点了。那废话不多说，我们先进入今天的主题。那我们要监控车子上面的资讯，那所以呢，我们会先需要介绍车上 protocol。那我们车子上的 protocol 的话，最主要的话，它叫做 CAN bus 的这一个 protocol。那今天要介绍内容的话，就是从 CAN bus protocol， 然后什么叫 CAN bus， 通讯协定的内容是怎么样子。那接下来的话是我之前的工作的话有在一个硬体上面做这一个 CAN bus 的通讯的一些实作的经验。那因为这个实作经验的话，在一般的人可能资源不一定这么好取得，或者说真不好，不是很好实作，所以后来我又找了另外一个 ERM327 的一个元件，让大家如果后续有兴趣的话，可以更简单的去监控到车子上的一些资讯。那最后呢，会用到 PyOBD 的一个套件，然后会有一个 Jimlobook 的 demo 秀给大家看一下。好，以上是今天要介绍的内容。那所谓的 CAN bus 呢，是 Control Area Network， 那称为 CAN 或者 CAN bus。那它其实最初是被用在车子的一个通讯上，那让车子跟车子上面的电子设备之间可以快速的进行通讯。那相较于我们以往的传统的工业用的 I485 MOBUS 的一个通讯来讲，它的容错机制是更好的。那它的特点的话是，在这个 bus 上面的各个 unit， 也就是说 ECU 的部分，它可以它可以直接互相沟通，而不需要借由一个 master 来转传。那目前的话主要是 CAN 2.0， 那分这两部分，一个是 CAN 2.0A， 一个是 B， 那它只在它的 ID 的长度有一些不太一样而已。那这一边的话，这张图呢，就描述了说我们 CAN bus 它是使用两条线来做传输哈。那它其实跟 I485 一样是双线式啊，来做资料的传输。那它的运作模式呢？这边大概讲一下。假设说这一个 CAN node 啊，就是假设说它是一个上面的仪表板好了。那它想要送出一个资讯出来，那它资讯出来之后呢，node A 跟 node B 就全部都会收到。那它会node A 跟二跟三的话，它就会 check 资料。那如果说是他要的，他就 accept。那如果他不要的，那就把它 drop 掉，这样就好了。那在 CAN bus 的时候，我们要交换资料呢，一个送出来之后，每个都会收到。但是在以往的 I485 上面的话，它的方式是二跟三，假设要交换资料，那我们要由一哦，它是 master 的话，那我们就是跟二问回来，然后再往三写，那往三问回来，再往二写。那这样的交换资料的方式，相当的没有效率，所以因此在我们的CAN bus 车载上面的话，它这种通讯方式非常的有效率。那
原本我内容写的蛮多的，那后来到后期的话，我找到一个那个文章，那这篇文章的话，我觉得非常棒，所以我后来删掉了非常多篇幅，然后想让大家看一下这个影片，那藉由这个影片来做一些介绍。听到声音吗？没有听到声音。声音好像有点小声，不过没关系。我这边直接做一些随着影片去做一些解说，这样才有吗？又好像有点声音的样子。这边讲到说，现代的车子上的话，可能会有多达70个元件在上面都可以做通讯。那 CAN bus 的话，就可以非常弹性，让他们之间互相去沟通。那这边的话，因为它是双线式两条线就可以去做通讯，所以它的 cost 非常的低。对，是 Windows， 没关系，这影片就我带着介绍过去就好了。Towards failure of subsystems and electromagnetic interference, making an ideal for an example vehicles. Four.Efficient. CAN messages are prioritized based on IDs so that the highest priority IDs are non-interrupted. Critical, an example, vehicles. 5. Flexible. Each ECU contains a chip allowing it to receive all transmitted messages, decide relevance, and act accordingly. This allows easy modification and inclusion of additional nodes such as CAN bus data loggers. The CAN bus history in short.Pre-CAN car ECUs relied on increasingly complex point-to-point wiring. 1986, Bosch developed the CAN protocol as a solution, releasing it at a SAE Congress. 1991, Bosch published CAN 2.0 Inclusion, CAN 2.0A 11-bit, and CAN 2.0B 12. Flexible data rate bus system, plane bus, radar systems,will stay relevant, and most likely even more so with the rise of example cloud computing, Internet of Things, IoT, and autonomous vehicles. What does a CAN message look like? To understand how the CAN bus system works, let's break down the messages sent over the network. The 11-bit identifier, CAN 2.0A messages, look similar, but with shorter CAN IDs. The 8 key parts of a CAN message are as follows. SOF.The start of frame is a dominant zero to tell the other ECUs that a message is coming. CAN ID contains the message priority, as well as functional address, an example, RPM, wheel speed. RTR, the remote transmission request, allows ECUs to request messages from other ECUs. Control, informs the length of the data in bytes, 0 to 8 bytes. Data.Contains the actual data values, which need to be scaled or converted to be readable and ready for analysis. CRC, the cyclic redundancy check, checks data integrity. ACK, the ACK slot indicates if the CRC process is okay. EOF, marks the end of the CAN message. That's a lot, but only 3 are practically relevant in most data logging scenarios.The CAN ID, the control, and the data field. This is also why you typically only see these in CAN bus data output. CAN provides the basis for communication, but not a lot more. For example, the CAN standard does not specify how to handle messages large.
看到。Further, several standards are derived from JAMA. For more information, 介绍的一个叫做 OBD Diagnostics. OBD is a self-diagnostic and reporting capability that, an example, mechanics use to identify what is wrong with the car. 民用轿车上面的话会用到的一个通讯接口。Specifies a number of standardized diagnostic trouble codes, DTCs.Which can be retrieved by a CAN logger or diagnostics tool for any vehicle. But what makes OBD2 really interesting? OBD2 supports data on many basic real-time parameters, an example, vehicle speed, RPM, fuel consumption. This means that OBD2 is also used for an example, real-time vehicle telematics or post-analysis using CAN data loggers. Applications include vehicle telematics or post-analysis.车上的话，驾驶座下面去找找看的话，你就会看到长这个样子梯形的一个接口。那这个东西就是可以让你，你去车厂检查的时候，它就有这个接口让你接上去，然后它就会从那边捞出它的资料来。OK， analysis using CAN data loggers. Applications include vehicle fleet management. 接下来的话，它都在描述说，这样的话，它就可以用他们家的 data logger， 然后从车上把这些资讯把它截取出来。那大概看到这一边哈，那这个影片如果后续有兴趣的话，就是我会把它 release 出来。那大家有兴趣可以再从头完整把它看一遍。那接下来的话，我们继续我们的 PPT 的内容。那刚刚有介绍到底下这边，这是它底层的一个资料的协议的就是的每个 bit 的意义。那我们不用了解到这么深哈，初接触的话，我们只需要知道说它头这边会有一个 CAN ID。那 CAN ID 的话，随着它是 A 跟 B 的协议的话，它会有11 bit 跟29 bit 的区别。那接下来的话，要知道它的 CAN 的 data， CAN 的 data 封包里面的话，它最长就是8个 byte， 就是64个 bit。那它长度的话，就是从1到8都是有可能的。这一张图就非常重要。那刚刚提到说，刚影片里面有提到说它有其他的 protocol 哈，那 J1939 OB2， 然后 CAN Open Device Net 这些东西，那其实它都是基于CAN Bus 上的一些应用。那我们可以想象说，我们 TCP 的协议，那我们上面可能会有一些 HTTP、HTTPS， 然后或者说一些 FTP 的一些 protocol 应用，那这就类比于这个东西。那前面的话了解了所谓的叫什么叫做CAN Bus 的协定之后呢，我们来谈谈这是第一个重点，我们就是说我之前的话有实作了一些经验。好，那我之前实作的时候其实是用这个 Big Bone Black 上面的这一颗 MCU 啊，就是 AM3359 的这个 MCU， 它里面有一个叫做 CAN Controller 的一个界面。那单纯有一个 CAN Controller 呢，它还没有办法去传出我的 CAN 的封包，它必须要有配合一个 CAN 的 transceiver， 那才有办法经由 CAN 的这一个 CAN high 跟 CAN low 的界面这两条线去收送我们的 CAN bus 的一个封包。那这边下面有个连结，就是说，这个东西要买，那可以哪边去买？这样如果有兴趣的话，那在Big Bone Break 就是这颗 CPU 上面的话。我们要做的CAN 通讯，它的 CAN interface 的话是以Socket CAN 的方式来做通讯的。那其实它还有其他种类，那我们不用管它。现在蛮多其实都用这种方式。那它会有两种方法来进行通讯。第一个的话是用 Parent CAN 的方式。那第二种方法的话是用 C 去包一层 API， 然后把它包成 SO 档。那这种方法的话，就是说我们更通用其他的，就是说从 Python 2.7。以上的版本我们都可以使用这样的方式来通讯。那第一个方法的话，有个先决条件，就是它有版本限制。那我当初在做这个案子的时候，是刚好因为底层已经乱掉了破完了，那就是 Python 也是 2.7， 所以也别无选择嘛。那所以后来我们就是用 C 的方式去包一层 API。那所以我们今天会讨论说，我们怎么实做这个最通用的方式。那在这个板子上面呢，我们要使用 CAN Bus 的第一个就是要把 CAN Bus 的 interface 把它叫起来。要把它叫起来的时候，我们第一个需要使用上面这个第一个指令。那这个指令的话就是设定我的 CAN Bus 的这个 interface 的 baud rate， 就是它速度是多少，这是 1MB 的意思。那 CAN Bus 速度的话，从5K、10K、20K 一直到 1MB 都是有人在使用的。那设定完了之后呢，我们会
set candidate up、哦、那这样的话就会把这个 candidate interface 带起来。带起来之后，因为它叫 Sucky Cam 嘛，所以它的界面的话就有点像我们的TV Sucky 的一个界面一样。那所以你会在你 if configure 的时候，你就会看到一个叫做 Candidate 的网络装置，就它就出现了。那出现之后，代表说接下来你就可以来实作你的通讯。实作通讯的时候，因为我们是要以 C 来包底层的 API， 然后再让这一个 Python 去使用。所以我这边又找了一个范例，有兴趣的话可以点来看。啊，这边我截入它的一个 source code 部分，它是一个简单 demo code。首先呢，我们先把 can 的 library 引进来。那接下来的话，我们需要注意的是说，我们需要有一个 can friend 的这个 structure 啊，来承接它的资料。那后面的一些操作其实 initial 它就是有点像 TCP 在通讯一样，那只是说它的参数是 can row 这些不太一样的参数哈。那把它 initial 完之后呢，我们可以跟can 零把它做 bounding 的动作。我们觉得这跟 TCP IP 的这一个 Sucky 在初始化很像。那做完这些绑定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就可以去做 read 跟 write 的动作。那这边也跟封包的传输基本上很像，那只是我们填进去的东西叫做 can friend 这一个 data structure。那这个 can friend 的部分的话，它长什么样子呢？好，我这里有留一个网络上的 near source code 的部分，好，有兴趣可以进去看一下。那我这边直接把它截录出来。我们在这边的话可以看到说，在这一个 can friend 里面的话，第一个我们要注意的是，前面 can ID 是32个 bit， 也就是4个 byte。那实际上我们会用11个 bit 或者说29个 bit， 这取决于说你的车子的设备是 A 或者是 B 的协定。那接下来的话，第二个是 can DLC 这部分的话，记录的是主要记录是我后面资料 data 的部分到底有多长，那它就是可能是1到8的数字。那底下的这个 data 的部分存的就是我的资料，它总共是8个 byte。那中间的话有3个 byte 基本上是 reserve 不要用的，那就呼应到我们右上角这张图。好，那前面介绍完说我们在 C 上面什么实作之后，接下来我们就需要把它包成点 .so 档。那要包的方式的话，我们会做一个 can sdk 点 h 跟点 c， 然后 build 它，就会产生。那这边是 build 的一个指令。好，那点 h 档的话其实很简单，我们做一个 can initial 的function can read can write。那它的点 c 档的部分的话，我们做一个 sucky can 的一个全域变数。那接着呢，我们就对它 initial， 这个跟前面的 source code 基本上一样。那唯一比较需要注意的地方是，下面这边我有宣告它成为一个 non-block， 那我就是我不希望它在资料 rewrite 的时候，如果说刚好没有资料，或者说它要阻塞的时候，那你会停，你会整个程式被卡住这样。那 rewrite 的部分呢，就是只是把刚刚的 read 跟 write 把它放进来，全都是 can friend， 基本上还蛮容易的。那前面这一边已经实作完了我们的那个 can bus 的 library， 那你把 build 完之后，你会得到一个 libcan.sdk.so。 那接下来就是我们 Python 要怎么去使用它。Python 要使用它的时候呢，我们必须要引入 ctype structure 跟 cdl 的部分。那我们利用 cdl 把library 把它 load 进来之后呢，我们把它 assign 给 can library。那因为在 Python 里面的话，你想要去操作这个 library 的话，会有点痛苦，有点不够 Python。 那所以我们利用 Python 再把它包一层壳，我们做了一个 can read can write 的一个API。 那这边的话就是说，我们宣告一个 C 的16个 byte 的一个 byte array， 然后把它丢进 can read， 它读进来了之后，我们用 unpack 这一个方式把它拆成一个4 byte 的东西，然后一个 byte， 然后3个 byte reserve， 然后8个 byte data， 分别把它丢进来，然后再 return 回来就好了。那在 write 的部分呢，还是一样，我们 id length data 把它丢进来，然后反其道而行，刚刚是 unpack， 那我们这边把它 pack 回去，把它塞到 can 封包，然后再用 write 的方式把它写出去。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有办法对设备上的 can bus 来进行操作。那这边的话，就是分享说我之前在就是这一个 MCU 上面来实作哈。那我们那时候遇到一个应用案例，就是要做电动巴士跟货运车的一个资料收集。
那它上面的话就带有 CAN bus 的 interface GPS， 然后还有4G 的界面的一个资料收集器。好，那大致上架构长这样。那实际上你如果要实做这个东西的时候，你必须要先实务上必须要第一个要先知道的是你的包锐，因为 CAN bus 上不容许有其他不一样速度的设备产生，好，那不然的话通讯会整个乱掉。所以第一个是你要知道包锐，好，设定对了之后呢，我们要知道ID， 你的 ID 是第几个 byte 是什么样的值，然后你的 ID， 就是说每一个 ID 它的第几个，有时候是放在 bit 里面，它是什么样，那你再去针对这一些资料的 ID， 因为它会一直吐出来，然后你就去搜，搜进来之后你就判别 ID， 不是你的 ID 的你就把它丢掉，是你的 ID 的你就把它收进来，然后再判，再依序去解它的每一个 byte 的资料，然后去把它资料把它算出来，那你就可以收集到这些资料。那因为我的设备上面是有 4G 的 interface， 那我收集完之后我就可以把它往 server 那边抛送，那做成变成说我可以远端去监控我的这一个车子这样。那讲完前面的这一些实作方式呢，后来我是担心说这样的方式的话对一般人在实作上并不是很容易，那后来我就有找到说有一个 ELM327 这样的一个 device， 那它在实作上的话已经把它做成是 OBD2， 也就是说我们现在车上很常用的一个 interface。 那左手边这两个呢是 CAN 的就是说它是蓝牙界面的一个OBD2 的一个设备，那这个的话是转 USB 的设备，左边这个的话它有 WiFi 也有蓝牙版本的。那它同样一个特性就是说你接跟电脑或者你设备连接了之后，它就会产生一个虚拟的 Shuriken Port， 产生虚拟的 Shuriken Port 之后，我们就可以利用它的指令来去跟它沟通。那要去懂这些指令的话，对我们来讲有点麻烦，因为各个车厂的 protocol 不太一样，所以说我们就要使用一个叫 PyOBD 的一个套件。那既有这个套件的话，我们就install connection， 然后还有一些它的一些可以支援的指令的 table。这边时间不是很够，我们就把它带过去哈。接下来的话是我们要怎么样去实作？实作。那实作的部分的话，这边的话是就是我就连我爸的一个 New Sentra 的一个车子啊。那这边连的过程，那我们来看一下。连接的时候，一开始你需要用蓝牙跟你的，不好意思，刚刚那时候在做的时候，刚刚在听音乐。那这边的话是说你怎么跟它连接，连接完之后呢，你在你的设备上的话就会产生CAN port， serial CAN port。 那基本上它第一个 CAN port 以我这边是 CAN6， 就是我需要去通讯的。好，不好意思，接下来不需要声音，我把它关掉。OK， 那这边的话就是连接了之后你需要等它一下，它右上角会有一个 message 跟你说，哦，它已经都设定完了。那 连上的时候我们再开始执行我们的指令，那你就可以 import OBD， 如果安装完的话，然后连不上你要先离开做 close。 那这边的话如果你连不上的话，你可以设一个 debug level， 那这样的话它 polling 的速度比较慢，就会比较容易成功。那我们把 CAM6 把它输入进来之后，连接上了，这是没有连上的结果，它就是说no connection。 那如果连上的情形的话，它会吐出一大串，然后它会跟你说它 support 了哪些 command， 它有好几区的 command 这样。那装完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依它的 command speed， 然后冷却箱的一个温度啊，然后 RPM 速度啊，然后还有我们车上的电瓶的电压啊，还有 module 的这一个 voltage 都可以去把它读出来。那读完了之后呢，我们可以简单的利用Drip 这一个云端的一个平台啊。那既有这一段 call 的话，我们就不断的把我们的资讯往上面去抛送，它用法很简单，它只需要用 request 的 get 就可以了，然后后面带参数。那上去了之后，
它的资料就会大概长这个样子，你只传送上去。那送上去之后呢，你用这边这你把它 create 一个dashboard。那这个的 create dashboard 就是它自家的一个产品，create 之后它就会产生这样的一个东西。如果你有注册账号的话，那我可以去编辑说我到底要什么样的图形化的图表出来。那你把 Foursquare 就是一个很漂亮的仪表板。那因为它要车子连接的话，现场 demo 比较不是很容易。那我们简单看一个影片。这个是我现场在做资料收集，因为传的比较没那么快。然后，这时候我是叫我老婆开车，然后我在上面写程式，然后我们就这样开了一个下午。那这边的话，就是你一边接上这个平台之后呢，那你就可以去选择说你的 UI 想要什么样的套件，然后去做一个呈现。那因为我们用它同公司的产品，我们就 Dweep 直接选择，然后把 Speed 栏位把它拉进来，那 Save， 然后它就会产生一个Gauge 出现，这样就非常方便的就可以那上面的曲线图你不要，你可以就把它叉叉把它点掉就可以了。OK， 接下来就是重复的动作，我们看它一个一个把它做完。那这样的话就是一个完整仪表板。那如果说你有更多的资讯想要知道的话，你可以查它的 table， 它的 table 上面的话就有更详细的说，你还有哪些资讯可以去问。等一下我拉一个 table 给大家看。OK， 那后面的话基本上都在做这件事情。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个地方，这个我拿掉了。我看一下因为我之前有问过他的一个指令。这一边。这边的话，你去查它 ticker 的话，你就可以知道说它有哪些指令。它这边就会描述，然后它的单位，那你就可以进一步知道说，有什么东西是你想问，但它不一定会支持。OK， 那由这边的话就可以查到你想要的去做实做。那我们介绍到上云端，那这样的话就是我们今天拍车达人的内容大概就到这个地方。那分析的部分的话，比较不是我今天要 focus 范围，最主要说我要那介绍大家说怎么样去收集车上的资讯，那不外乎就是使用 Canvas 的 raw data， 那进一步的话就是 OBD2 的这样的一个 interface。那如果是一些赛车它比较迅速的，它可能会有比较高速的叫做 CANFD 的方式。那如果说一些重机械，可能是挖土机那些，可能你就会找到叫做 J1939 的，那它都有各自的 interface。那比较常见的就是刚才讲的 OBD2 这个interface 这样。好，以上谢谢大家。我们谢谢 Marlo 的分享。那我在 Slido 上面有看到一个问题，那我想请问一下那个提问者在现场吗？可以帮我举个手吗？如果不方便讲的，如果没有人举手的话，那就是我直接帮你把问题念出来。没有，好，那好，这个问题是为什么在实作 Can Library Code 的时候是使用 C-types 而不是 Python C-API， 那他想问说这两种 C-types 跟 Python C-API 两者效能会不会有差？这个问题其实为什么这么做原因蛮简单的，就是手头上案子有来的时候都非常的赶，然后马上东西就要出来了，所以手上拿到什么工具就直接上，会动就不会再找下一个了。就这么简单而已。那实际上在做的时候，速度上我不确定说换一个方式的话会不会比较快了哈。
那我那时候做的时候，比如说你如果遇到了可能五十一大概如果它非常迅速，可能200赫兹以上的话，你可能不一定能够跟得上。那不过因为没有关系，我们是收集到一笔往回丢，你既有4G网路丢，你也不可能说我以200赫兹的速度一直往回丢，你拿到一次往回丢，你可能也花掉一秒了，那基本上没什么差。就是你快一点跟慢一点，对我的应用来讲没有很大的影响。这样，为什么要 Linux 啊？因为我们当初做的设备那个 MCU 上面的话，它的实作就是用 Linux 来做实作。那当初我们做的时候是一个嵌入式系统啊。那 Windows 嵌入系统的话 ，CE 在那时候已经很少厂商的那个 MCU 的那个 BSP 会支援的，哎，因为我们实际上实在在做，一直到 CE 7.0 之后，就很少看到有人会继续 maintain 它，甚至有它有出 CE 7，问题是周边的 library 会不会动啊？那就不知道了，那不会动也是你家的事情，哎，所以用 Linux 的话，基本上会相对的保险很多。使用 Raspberry Pi， 使用 Raspberry Pi 的话，我们可以用刚刚的那个刚刚 OBD2 的那个 dongle， 我们直接用蓝牙去连接，然后连接完之后，我就有办法用刚刚的 Pi OBD2 Pi OBD 的这个 library 去取得资料。那你再加一个4G 的 dongle， 那你就有办法做回传的动作。这基本上是 OK 的，没什么问题。那基本上现在的时间已经到了，那我们再用热烈的掌声谢谢马老这样。Okay， 好，谢谢，谢谢大家。